亡灵马算是废了啊，现在只能战斗中复生，才具有所有的生命值和附加效果了。虽然降为了4星，但是金了完全没意义啊，感觉只能配合7本亡灵了。能使鱼改为出售 ，buff 上调为+2+1，只能配合同须发现鱼了。动物第一者普通的加2边，金的触发2次，相当于是加强了1倍。永恒骑士改为了3-1 ，buff 上调为+3+1。莫罗斯改为6-4，王语 buff 上调为+4+6。投影仪自带了圣盾，影武者和旅行者换了个等级。雄心之刃呢，只能点友方随从了。以上的昨天都猜对了。山德尔船长改的出乎意料啊，只能点进友方海盗了。可能是本该如此吧。砰砰飞车30-30，你要不给点成长，当个大号星源也行啊。萨格拉斯的勇士改为12-12，战吼王与 buff 酒馆+5+5，大号的贤能元素。暴龙改为了4-3 ，buff 上调为+4+3。说实话啊，这4个7本怪改的都差点意思。魔幻蘑菇改成了 buff +1+1，每回合开始提升。同为2费，那可比森林之心优质多了。大型口袋又回归了，改成了8回合和9回合大食品，不过出现的几率已经被降低了。这就是本次战旗更新的全部了。亡灵马，你猜对了吗？